刚把菠萝削了一个，我和黑米吃一个，给我爸妈、我奶奶他们留一个。坐下，你不能这样，让你吃呢，不是不让你吃。过来，来坐，坐好。现在每次喂他吃东西之前，我都得上网查一下，看他能不能吃。我刚才网上查了，他是可以吃菠萝的。这个有点大，给你换个小一块的。坐好。坐好，过来，坐，数3下，数3下，1、2、3。怎么，你还不想吃啊？尝一个。还挺甜的，吃嘛。你再吃点菠萝，然后一会儿把你的大骨头煮一下。操了，吃一点给吐了。这个也不酸，我刚尝了一块，还行，挺甜的这个菠萝。看来你还不喜欢吃，那算了，给你煮大骨头去。这是今天中午给黑米买的这个大棒骨，给你煮上一根吧。哇，这上面肉还挺多的。这个是前2天从我外婆家拿的，这个我不知道这是什么鱼。过年的时候他忘吃了，因为我外婆今年是在太原过的年，在我小姨我三姨那里过的年，所以说家里冰箱里面买的鱼给忘吃了。刚好昨天从我外婆家拿回来了，然后一会儿给猫咪也煮一下，让猫咪喝点这个鱼汤，再吃点鱼肉。我也不知道这什么鱼，这是不是多宝鱼呢？这个把鱼煮的烂一点，到时候直接捣碎让它吃就行。刚生了小猫咪，吃点鱼还是挺好的。怎么了？你也想吃啊？一会儿让你喝点汤，骨头汤、鱼汤，行不行？你的大骨头马上就煮好了。咱也吃个大骨头，好不好，小黑米？骨头好了，我发现这骨头上的肉还挺多的。坐好。这2次买的骨头上这肉还蛮多的，这个骨头能够你啃几天？又开始傲娇了是不是？吃吧，去吧。我又不吃，你吃吧，给你煮的。看见我过来就想叼着跑是不是？哇，这鱼煮的挺烂的，我煮了特别长时间。然后再给它整点这个汤，确实煮的太烂了。我专门上网查了一下，猫还不能吃鱼刺和鱼骨，用手把这给撕下来吧。好像说吃鱼刺、鱼骨也能把它卡住，还是尽量别让它吃。虽然说猫天生吃鱼的吧，这个鱼肉还挺香的。现在我感觉我每天的生活跟伺候月子一样，伺候完黑米，伺候猫咪，2个换着来。这个鱼刺特别大，好撕。哎呀，好，这闻的我都想吃了，太香了，我真的咽口水了，真的香。一条鱼整完了，就剩这么一点。
黑米，黑米，来尝一块，尝一小块，坐下，你刚吃完骨头，坐好，坐好，尝一小块就行，骨头是你的，鱼是咱家猫咪的，知道吗？给再倒点鱼汤，上去看一下，看萌猫在不在。咪咪，闻见味了是不是？来，搁这上面吃吧。为什么先喝汤呢？你在这吃，我看下小猫咪长大没有啊？吃吧。哇，慢慢会爬了。哎，眼睛睁开了，我才发现。在这，我看一下。这眼睛睁开了，都睁开了。哎呀，越来越好看了。啊，这只是黑花的。哎呦呦呦，挠我！我开始慢慢跑了。哎，这个眼睛睁开了，都睁开了。哇，这个好看，看这个全身乌黑的，4个爪子是白的，然后肚子下面也是白的。哎呦，不要挠我！你不要只喝汤，你吃点鱼。给你放这吧，你自己慢慢吃啊。因为再过2天就走了，然后就得2个月才能回来了。那还有好多鱼，然后走的时候让我爸妈再给你做点，好不好？